老板娘，有没有龙珠？龙珠装备，你抽完，你换个其他的吧。那还有什么？东东乐，来一把。哎呀，你这都被别人抽的差不多了，肯定没有大奖了。那你得给我便宜点。行吧行吧，一毛一把，来吧。行，那我抽个猴子。哎，粘手。哎呀，这也不是吃的。哎，算了，不玩了。哎，你吃的果丹皮多少钱啊？这个五毛啊。五毛，哎，我只有两毛，哎，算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两毛拿过来，我分给你两毛的。给，两毛了。给两毛。走了，老板娘。春天的花开，秋天的风，以及冬天的太阳。自己拿。忧郁的青春，年少的我。你吃的果丹皮多少钱？五毛。嗯，我吃一毛。四季轮回的歌，比它天天的流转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个冰糖葫芦。嗯，是那自己拿。不是这种，是那种酸酸甜甜的。酸酸甜甜的。嗯，这种吗？今天刚到的。哎，对，就是这种，多少钱啊？五毛。那给我拿一个吧。我这还剩了五毛。哎，这个青花糖多少钱啊？也是五毛。也是五毛，那你拿一包吧，正好啊。这孩子不识数啊，又多赚了一块。我也吃个冰糖葫芦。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迹，带来远处的饥荒无情的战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个丫头棒棒糖。没有丫头棒棒糖啊？啊，这都没有啊？哎，那我今天带了五块钱的，看样是花不出去了。哎，哎，你等一下，你把五块钱拿过来，我给你做一个。为君做这长城的尾巴，彩虹爱家乡，希望在。那丫头棒棒糖，给你吧。风儿吹起朵朵浪花，海洋拍口笑。哎，罗美娘，这也没有鸭头味啊，那我不要了。不可能啊，那这样吧，爱你，我再给你一个南京板鸭，你一起吃，不就有鸭的味道了？那行，那我走了，老板娘，还没找钱。不找钱正好，每次都坑我，这次终于让我赚了四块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个施肥。施肥啊，都在这了，自己挑。这么多口味，哪个好吃啊？都好吃啊，那我帮你尝一个。葡萄味的。嗯，这个好吃，兄弟们。那你再给我拿个辣条吧。变态鞋底啊？不对不对，那个。猪贵啊？那个大肠筋。对。好，给你吧。一共多少钱啊？这个两毛，这个五毛，总共七毛。七毛？那你这个拓北都吃了我一口了，你怎么还能收我两毛呢？那就六毛吧。啊，六毛啊？哎呀，我只带了五毛。那我明天再给你啊。小妹不做活动了，都来看一看。有活动，那赶紧回家拿钱。啊，咋又没在家？哎，没下有五毛。哎，活动了。哎，爹，我来帮你吧。这样，如果我能帮你拿到钱，你得给我两毛五。嗯，那也行。儿子，你快点推我一下，我马上有工作了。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。啊？怎么就剩三毛了？那我只能分给你一毛啊，一毛也行。那这样吧，儿子，你把这两毛也给我。现在店里做活动，锁喉糖买一送一啊。啊，那行。什么都有，这是口袋里没有半毛钱。拿，给你吧。啊，怎么是两个，不是两包吗？我也没说是两包啊，这不就是买一个送一个吗？不知道功课只做了一点点。我了两个，两个小红袋一下卖了五毛，今天是赚了。老板娘，我昨天在这买的鸡腿面包怎么那么小？你看一下。啊？哎呀。就剩一个大的了，还被我吃了，那还剩了一半，给你吧。眨着眼，月儿花奔跑，为君拖着长长的尾巴，彩虹来家乡。老板娘，这个里面也没有鸡腿，鸡腿是不是被你偷吃了？哎呀，这里面本来就没有鸡腿，那我不管，那反正是没有鸡腿。你就给我换一个锁喉糖吧。哎。
二级，那我要一个二级的吧。老板娘，给我来个果丹皮。给，我要不了那么多，我只要两毛钱呢。那等一下。是永不过，往事只能回味。别，老板娘，给我拿个糖葫芦。好，我给你拿。给。听说这长城的尾巴，彩虹来家乡。老板娘，再给我拿两毛钱的果丹皮。生命值多少？风儿吹，给两毛。浪花海洋海风叫，我需要你爱在奔走啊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个锁喉棒棒糖。锁喉棒棒糖是啥？这都没有啊，走了。哎，回来，我给你做一个。往事只能回味。童年是竹马青梅，两小无猜，爽棒的好了，给。也相随。我是春风。哎，老板娘，我胡被锁住了，有没有剪胡的？剪胡的？有，走，别带。就要变心，将时光难倒回。啊！老板娘，有没有酸的饮料？最近不知道咋回事，总想喝酸的。只有酸的零食，酸美美、老酸奶，没有酸的饮料啊！啊，那我不买了。哎，你回来，我给你做一个。往事只能回味。拿，做好了，给你吧。竹马青梅，两小无猜。哎呀，老板娘，这也不够酸呀，还有没有更酸的？哎呦，你怎么那么多事？拿过来。春风又吹红了花蕊。拿，更酸的，给你吧。已经也添了心碎。哎呀，这还是不酸啊！哎，算了，走了。哎，还不够酸？那你们说，还有比这个更酸的饮料吗？